欢迎收看天天吃云南鲜花饼，成功自律的一天。我是这天天最愁的就是吃什么喝什么。这个鲜花饼，搁冰箱了有无意中翻出来几个，这个还是咱粉丝云南的粉丝给我邮的，当时这是他妈妈做的，真的，我又弄出来了。这个是好像是抹茶的吧，我搁那个空气炸锅里边复烤了一下。一口下去，鲜花味超浓郁，超级的酥，可好吃了。外皮属于入口即酥，特别的细腻，口感微甜，吃了完全都不腻。就是每次吃，每次都会特惊艳，哈哈。这是紫薯的吧？看着颜色就联想到味道了，哈哈就胡来。好香，它里边好像是小麦粉、蜂蜜，看什么？它纯手工的，它就不一样。鸡蛋，很香了。好吃到连擦嘴都来不及了，就想往肚子里炫。一层一层了。嘎嘎一嘎嘎好吃。这个一人一放空气炸锅里边去烤，复烤。咱好多姊妹说我好长时间没吃零食了，我一想确实是的，真很长时间没吃零食了。不应该，不吃开好长时间，我一吃它还没翻面。我看有人说我最近变样了，但是应该你们不知道哪里变样了，我们说我没指上。看嘛，我原来周围不是很多嘛，就一学的时候可多了，然后这里鼻横纹也很厉害了，我原来这里没有，我前2天就把这里稍微给它弄高了一点，然后这了稍微给它去了一下，这个饼干还是依旧的很好吃。有时候看我自己越喜欢，因为我看屏幕比较低，所以说眼跟看下方似的。我要看镜头的话，眼我就感觉跟瞪着你们说话似的。我这里都没多大，因为多大的话，我怕一笑太僵硬了。我比较喜欢笑嘛，只要有点硬就行了，我看着开心就行了。爱自己才会最快乐。就是好的声音坏的声音我不管那些，就是先把自己活明白，勇敢的做自己，你是最棒的。跟烧费的似的。田姐自己给自己喊上了口号，不管做什么事就做到问心无愧，我就很知足，我很满意。好的声音也罢，坏的声音也罢，统统都接受。我这个人主打的就是心态好。第2天早上上了称，体重到了134.2斤。